各位长照机构的朋友，大家好，我是严慕庸医师。那今天为各位介绍的是长照机构如何针对这一波新型冠状病毒所做的动线管制。那病毒已经进化到 SARS 2.0，我们动线管制也会进化到动线管制2.0。好，所以我们先介绍，如果有一些是新加入的，没有经过2003年的朋友哈，我们先介绍 SARS 跟动线管制哈。在2003年的时候，台湾经历了一波很大的、很严重的疫情，全球的疫情哈。那它是经过飞沫传播，还有接触传播。那飞沫传播，我们可以戴上 N95 口罩，把病人放到负压病房。那接触传播呢，我们就洗手，那医护人员穿上兔宝宝装哈，最高防护装备来对抗。但是，似乎对这样还是没办法控制住 SARS 的疫情哈。那我们看当年的和平医院，这个一个病房啊。自从收了一个负压病房，收了一个 SARS 病人以后，整个病房就都沦陷了。所以这个 SARS 好像还是有一些特殊的传播的机制。那也从和平医院开始，台湾在2003年的4月跟5月陷入了一片的这个动荡之中。这个时候，我们政府开启了一个专责医院，把和平医院的病人撤退出来，到松山专责医院。那我们在松山专责医院那个地方看到了一个全新的 SARS 的感染控制的模式，一个全新的感控的世界。松山医院启动的时候，我们可以看病人从这个宪兵在这个门口警卫，然后往里面送，里面是停车场啊，再到里面是松山医院第九病房，病人就从和平医院撤退出来，留在这个第九病房。哦，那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可以看到这样的设计，这个停车场其实当做个缓冲区哦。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设计呢？哦，当年是松山国军医院的谭光煌院长，还有荣总的急诊主任李建贤主任，哦，这两位用核生化的概念哦，就是说有生化战、核子战争，要有污染区，就是红中间这个红点哦，周遭要有缓冲区，那建立好以后，最外面才是清洁区哦。那就他们就把这个核生化的概念带到这个动线管制病房的设计里面的哈，那我是负责感染管制的哈，所以当我在和平医院，这个病房都找不到洗手点的时候呢，我来到了这个松山第九病房，我要求所有的触目可及、手可以接触到的地方，随时都可以洗到手哈，到处摆满洗手点哈，所以这样子的话，我们就渐渐动线管制就成型了哈。那这个是我们在第二个专责医院哦，松德院区所设计的第一个电梯旁边的洗手点哦。那现在虽然各位很习惯这样的装置，但是这个大概是人类史上第一次在电梯旁边哦，直接装上一个酒精洗手点。SARS 以后，当然我们在 SARS 中间就发现，这个动线管制有效哦，能够保护住医护人员哦。那它大概分成这三个。规格哈，那这是一个核生化的规格，这三个规格一定要同时实施才会有效。那第一个就是到医院前要进行分流哦，就像我们刚刚看到这个病人先走这个管制区哦，再送到第九病房，但医师就走另外一条清洁的动线进到九病房了哈。那在医院里面要有污染分区，就像刚刚看的哈，有缓冲区、污染区、清洁区这样的设计。那最重要就是说你在出入这些缓冲区、清洁区、污染区的时候呢。每一区都会有一个洗手管制点哈，要你一定要洗手，那这样可以100%的洗手哈，我们叫节点洗手。那我们可以看到哈，在 SARS 的中后期，5月23号的时候，全国所有的医院全部实施了这样的动线管制的设计规格啊。那很快 SARS 再经过2个礼拜的时间，也就是两个潜伏期的时间哦，就被我们赶着离开台湾了啊。好，所以我们。来看看当时 SARS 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让医院一家一家攻击医院的这么厉害的记录呢？好，那当然最重要的就是第一现场诊断不明，那个时候还没有很有效的筛检剂哈，我们只能靠旅游史啦，那靠这个病人有没有发烧、有没有肺炎来诊断，但跟现在2020年的新冠肺炎来看，似乎也差不多哈，现在还是很难诊断。第二个比较重要的哈，也就是当大家把这个保护装在被穿起来，或者把手套戴起来以后，认为自己很安全了，就忘记了洗手。哦，穿着防护装备会忽略洗手的重要性，所以这样呢，你的双手戴着手套到处摸环境，然后也不消毒，那你的双手就变成这个污染的传播源了哈，污染环境也被环境污染，引发后续的感染。所以
整个动线管制，我们后来发现，哎，它就像是这个二世纪的这个工业大师哦，这个亨利·福特哈、哦，他讲了一句话，就是说，没有什么复杂的事情，只要切得很细就很好管理了哈、哦，就是越切越细越好管理。那这一点，请各位记住，这个就是整个动线管制，或者所谓亨利·福特六标准差哦，他用这个六标准差的规格来建汽车哈、哦，来这个制造汽车啊、哦，也这个在生产线上分流哦，来制造汽车，变成了历史上最有效的这个。制造汽车的一个效率，而且是100万次只有3次的失误哈，我们叫这个叫做六标准差啊，所以六标准差严格来讲是一个流程管理、分流管理哈，所以一个很复杂的物件，你把它越切越细就越好管理。比方说病人住院到离开啊，那到从住院开始就开始做流程分流，那到医院里面又要分区啊，分流分区分污染区清洁区，那这样一路分下去，你就可以最后找到一个管制点啊，这个管制点一管制下去，100%的洗手率啊 ，SARS 病毒就从你的手上被洗掉了啊。好 ，SARS 以后我们做了研究哈，研究台湾两组医院，有的医院是有员工中 SARS， 有的医院是没有员工中 SARS， 我们分析这两组医院有什么不同，那赫然发现啊。到院前分流啊，尤其是现在大家很常见的这个户外发烧筛检站。第二个到医院以后有污染分区啊，就是有清洁缓冲污染分区，医院有这样的设计。第三个呢，在分区之间移动的时候，每个点都有管制点要你洗手，而且很重要，纵使戴着手套，你也要洗手啊。那这样的话，我们证实啊，能够非常有效的保护。医疗人员或者在长照上班的这些也是属于医护的员工呢，零感染零死亡、哦、好，那把画成一个概念图，各位看、哦、病人从右上方的红线走下来、哦、那他跟医师走的路就不一样哈，这、哦、从红线直接入住到这个隔离病房，那医护人员就从清洁区、哦、从左边的清洁区，然后经过黄色的缓冲区，再进到隔离病房照顾病人、哦、出来再原路出来、哦，隔离病房缓冲区在清洁区，回到清洁区，而且最重要的是每过一个关卡一个小圆圈，那个代表就是要酒精洗手、哦、这个就是100%酒精洗手的一个策略建构，也就是动线管制。那为什么要讲这个呢？因为动线管制牵涉到的相关的基础会跟您的长照机构的保卫非常有关系、哦、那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环境媒介的传播。刚刚不是讲你的手不洗手就到处污染环境或被环境污染，然后变成一个传播源吗？好，我们来看这个有什么重要的。好，那这是2012年在台湾演过的一部电影，叫做《全境扩散》啊、哦。那里面这个女主角呢，她是这个疾病管制局的调查员啊，她到香港调查一个很奇怪的疫情，结果她发现最后她讲了一个字叫 "fomite"。哦，那这时候疾管局长在左上角说啊，你说什么再说一次啊，没听清楚或者听不懂哈、哦、，fomite transmission， 这个 fomite 我们一般也不是很容易了解哈、哦。各位看电影里面的镜头，哦，这个女主角长得很漂亮，但是导演都不照她的脸，都在照她的什么？她的双手到处摸，摸门把，摸信用卡，摸按钮，摸这个病历夹，哦，摸这个触控板，这个双手。摸到环境，那环境如果沾着病毒，那就是经过环境媒介的一个传播机制，我们叫做环境媒介传播，简称叫环媒传播。所以这两个字各位可能不是很清楚，或者 fomite transmission， 或者中文叫做环媒传播，是这堂课很重要的一个字，现在要先记清楚。这个环境物件只要沾上细菌病毒，那你只要沾到这个环境，你就会传播这个病毒，就造成感染。哦，那我们从这个最左边这个黑色的人，哈、哦，他咳嗽一大堆这个大小不同的这个飞沫，这就是我们讲的飞沫传播啊。飞沫有效的距离大概传到1-2公尺，哈、哦，到中间这个人，哈、哦，这个大概飞沫有效的距离。那再远一点呢，那个飞沫变得很小很小，会在空气中漂浮，哈、哦，那就变成空气传播了，哦。但是目前新冠肺炎还没有空气传播的证据，哦。那其他空气传播的像是肺结核或者麻疹等等的啊。各位看哈，这个大颗的还有这个中等的这个飞沫呢，飞到一半会掉下来，因为它很重嘛，就掉到地面，或者像中间这个椅子，它就落在这个椅子表面，就是我们所谓的环境表面。环境表面这个病毒留在那里啊，等于你手去摸，也就是所谓的环媒传播 （fomite transmission）。所以你碰到环境，
你就会沾到这个病毒，就继续 往其他人传播了哈。甚至过了一两天以后，你都附近周围都没有任何人，你摸到这个门把或者按到这个电梯按钮，这个病毒继续还是会沾在你的手上。哦，那韩国就是因为这个样子啊，所以第一个病人住进那个韩国的2015年的 MERS 啊，第一个病人从中东回来住进他的医院以后，他们虽然把这个病人都围起来哈，这个接触者管理2公尺内2小时的接触，这样围堵起来，但发现不同栋、不同楼层的病人一样得到 MERS， 而这样接触者一样会跑到外县市传遍全国，所以这样的密切接触者的围堵的机制好像出了一点问题啊，所以后来韩国在检讨也认为，哎呀，这个世界卫生组织讲的这个密切接触者，好像挡不到这些 MERS 或者 SARS 的传染，哦，那更严重的来到这一家这个韩国最大的医学中心首尔医院的这个急诊处哈，一个人传给70个病人，哇，这问题就大了啊。那所以当时我们就投了一篇文章哦，说这个 SARS 或者 MERS 都有可能经过环媒啊环境的这个接触传播哦，所以我们认为从 SARS 到 MERS， 甚至2014年的西非的伊波拉，我们都观察到这样的现象哈，似乎只要是微生物啊，就会经过环媒传播啊，继续繁衍它的后代，这是它活下去的机制嘛，它会经过这个最容易的传播机制来传播，而且这是基于我们人类的行为。各位，我们什么样的人类的行为会促进这个环媒传播呢？很清楚啊，各位也答对了，就是不洗手啊，我们平常或者忽略了洗手，或者没有洗手的训练啊。好，那我们看韩国后来 MERS 结束以后，对于他们这家急诊处做了一些调查啊。那各位看这个下面这个表格，这个黑色的框框一大堆的哦，它的发病时间很短，潜伏期很短，而且这个侵袭率很高哦，这就代表只要跟这个病人密切接触在同一个这个病室的话呢，它的感染率是比较快、比较高的，病毒量比较多哦，这就是我们常讲的飞沫传播或者接触传播。但是我们要看好一些没有查出这个接触的一些浅色的框框，它比较少，而且它的这个潜伏期比较长，而且侵袭率也比较低，代表什么？它的病毒量比较低，所以比较没有那么快让你致病，但是还是会让你得到感染。这个就是作者也答不出来的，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经过环境的环媒传播。那我们来看有什么讯息可以告诉我们呢？好，这是这个急诊处里面的这个病房，他们每个病房有床帘隔着。那第二个呢，他们说这个病人因为是轻症的肺炎，所以可以走来走去，那同时这个病人有拉肚子，这些冠状病毒常常会有拉肚子的情况，所以这个病人整天要跑厕所，所以这两点就告诉我们在床帘或者这个厕所呢，其实都变成环媒传播的一个储存窝，所以诺罗病毒在冬天会造成机构的感染，我们最重要的就是注意有没有在厕所的水龙头那个地方造成这个病毒的传播。那在 MERS 的这个急诊处我们也看到这样的现象。好，那这是一个示意图，所以飞沫传播一下子咳嗽几千百个这个大颗的飞沫喷出来哦，那或者你咳嗽的时候用你的手遮着嘴巴，接下来你的手直接开门把，飞沫传播接下来就变成了环媒传播 （formal transmission）。哦，所以通常是飞沫跟接触传染先来，哦，那环媒传播躲在后面等着下一阶段再攻击你。哦，好，所以我们台湾在2003年为什么负压病房 N95 口罩对付飞沫，或者这个洗手加上这个兔宝宝装穿起来啊，对付接触感染还失败，因为我们忽略了环媒的重要性 ，formal transmission 的重要性。那动线管制为什么成功？因为它把你所有污染者都阻绝在一个动线的这个污染区里面。那在经过这个污染区的时候，我们都有效100%的洗手哦，这样就能把环境污染的这个污染源给去除掉了，所以动线管制有效的控制环媒传播，所以能够促成，再加上其他的感染管制措施，能够统合起来促成一个有效的对抗新型传染病的方法。好，那这个前提大家了解了以后，我们再来温习一下，长照机构感染管制当然非常重要。那这一波政府也继续告诉各位要如何做好你的这个机构管理，那我们来整个再温习一下。长照机构的重要性在于它是连接医院跟社区
两个中间的这个结合点非常重要哈，以我们将来的这个国民的这个生活跟设计来看哈，但它也会因为这样同时拥有了医院跟社区传染的特点哦，那所有社区型的感染或者这个院内感染的模式在这个地方都会会诊哈，但更重要就是你长照机构做好，就代表你这个社区的防疫会做得很好哦，那社区防疫的显现跟缩影就可以在长照机构里面看到。哦，所以它是感染管制是从医院延伸到长照机构，再往社区延伸哈，所以你这个中间点做好了，整个防疫网络就建构起来了。好，所以各位的角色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哈。那我们看到长照机构常见的感染群聚，当然有尿路感染、拉肚子、皮肤感染，但都不是重点哈。最重要，每一次在这种全球性的大型的呼吸道感染哦，在新型传染病，它就会被涵盖在里面，而且是很重要的一个这个受攻击者。那国家当然马上推出了这个机构注入式长照机构哈，因应这个新冠肺炎的感染管制措施啊。那平常也有这个长照机构感染管制措施啊，这一些各位现在还是都需要基本要去做到的。那国家也有在稽核这一点哦，那这个我们都很熟了。过去台湾六七年在长照机构的感染管制建构出这些策略跟计划呢，我相信各位。都已经做得非常的到位。那我们现在要补强的是什么东西？我们看看啊、哦。好，那长照机构呼吸道传染病的风险来源啊、哦，一般你如果是住宿式的机构呢，住民一般都是不会动的哈、哦。所以这些感染源呢，都来自外来的会移动外来的移动源，也就代表了员工或者访客。或者新进住进来的住民哦，就是这里面的风险来源。那一旦这个感染源进入机构以后呢，它不会停在那里哈，它会经过机构里面大家互动，产生一个交叉传播。那这个时候机构的环境表面的环媒又变得非常重要哈，所以这三点是各位要注意切入的保护点哈。在我们的感染管制在日常行为里面。就要针对工作人员或者服务对象或者访客有个管理，那这里面最重要就是要监测通报，那第二个要阻断这个交叉传染，就是洗手部卫生，咳嗽礼仪，还有环境清消，清洁跟消毒。那第三个就是动线管制，也就是风险分级与管理，那这个是跟新型传染病疫情的时候是有关系的。好，我们先看看第一个重点，监测跟筛检。哦，那平常的照 X 光哦，当然很重要，因为你 X 光一定要有一个基本值哈、哦。那现在照 X 光才晓得你是不是有异常的这个肺炎产生了哈、哦。那第二个入口感染管制，或者我们现在所谓的决战境外，对长照机构这一波来讲最为重要哦，也就是访客、员工跟新进住民进入你的入口点的时候的管制。那怎么管制？很简单，第一个哦，口罩先戴好；第二个，酒精喷消双手，这个我们等一下还会再强调哈。那有下面这些人就禁止进入，你在门口就要清楚确实问了 TOCC 哦。我再强调的是，光插健保卡不够哦，你就要问 TOCC 问得很清楚。那第二个，发烧、咳嗽或者倦怠，这三个是新冠肺炎最常见的症状，这些病人都不准进来哈、哦。第三个，接下来就是类流感、腹泻或皮疹啊，这些平常就在做管制，当然也不能这时候进来乱啊。好，那第二个移除感染源啊，中断传播途径，那还是有一个正确的隔离观念啊。那这个都是要落实在日常的这个各位训练里面哈。接触人员跟环境前后确实洗手，着工作服啊。那这个将强调是人员跟环境前后都要洗手啊。那第二个无菌观念，第三个环境因素呢，定期的消毒清洁。哦，都是非常必要的，这个这现阶段都还要再继续加强。哦，啊，有真正有了群聚或者防疫的作为呢，那你就要开始有系统的登录哦，跟监测，包括员工每一天的监测哦，或者访客登录都要哦。那住民也是要早期诊断，所以还是要有每天的一些监测机制啊、哦。那经过这样早期发现群聚，那赶快交给专业团体来帮你进行处置。那所以我们要有这些通报机制啊，要有这些管理的原则啊。第一个就是分区分块分流的动线管制，入机构前要筛检分流啊，那机构里面要分区管理。第三个，你机构内要到处设置洗手点哦，这个我们等一下会再做详细介绍。那接下来就是
住民员工每天测量体温，限制访客进行控管，手部卫生、咳嗽礼仪、口罩，疑似个案要有分区管理、送医评估，那其他疫病这个时候也不能忽略，好，那这些其他的行政管理呢，我们在 SARS 的时候都曾经在长照机构实施过，暂停实习参观，暂停大型活动，限制访客，戴口罩、量体温，还有替住民拿药或者探望住民，这些可能都不要让住民出去，就由专人来管理就好。好，最后讲到今天的重点，新冠病毒跟长照机构的动线管理。我们先看一个问答题，这个在 SARS 这是在中国武汉肺炎的时候，这个早期的一个胸腔科的专家，他在这个网络上的问答题要教育民众。第一题，新冠病毒在普通环境中能存活多久？答案：病毒只能存活在生物体细胞内，室温情况下基本不能存活。我看到这一题我就说答错了，那我就不往下看了。第一题就答错了，我们下就没什么好看的。那当然我在对群组里面的解释就是说，环境中可以存活几天，这就是它会一直扩大传染最重要的原因。那这个群组里面有一位同仁就说，不是近距离才会飞沫传播吗？那否则天下不早就大乱了？我就回答他，天下就是这样才乱的。从2003年 SARS、2014年伊波拉、2015年 MERS 到现在的2020年都是这个样子。好，我们看看大陆在刚开始武汉肺炎的时候的这么一个大处流传的这个照片，各位注意到有什么特别的地方？不是医生全方位防护，而是旁边有一个人在滑手机，这代表他这个地方没有污染分区，这个人可能是陪病也跟着进到污染区里面来的。只要医生穿着防护装，这就是污染区，那你只要没有污染分区的动线管制设计的话，你就会沦陷，这个群聚就一定会来了。那一样，这是另外一张运送病人的图，手机又出现了，司机在照相，但很清楚的，全身穿着防护装的工作人员跟一般民众又混在一起了，污染区跟缓冲区又没有间隔开来，这个都会是产生这个群聚一直扩散的这个重要原因。所以我们看左手边这个章鱼，绿色章鱼，它每一个动线都很清楚，这就是动线管制，它可以过得很悠哉的生活。但一旦个案变得很多的时候，你如果没有动线管制，我们就看到像右边这只章鱼，所有的八只脚都缠结在一起，到处在喷墨汁，环境到处被喷的这个都被污染了，这个就是整个疫情会越来越恶化的一个原因。到了今年1月29日世界卫生组织的一个专家会议里面，已经讨论到环媒 Fomite Transmission是可能的传播机制，他们已经开始做这样的讨论。到了第二天呢，世界卫生组织终于发布国际公共卫生紧急事件，当然很多原因，但这里面其中的原因是他们发现了新冠病毒传染力比预期更高。为什么？因为这一天正式的在我们所谓的环境上面，环境的表面也测出新冠肺炎病毒，在门把这个地方正式测出这个新冠肺炎病毒出来，所以我们看看这样的环境在2020年跟2003年有什么不同？当然不同。2020年的现在呢，我们触控板不要讲手机，我们触摸触控板的机会比2003年就多多了，所以这个都是所谓的环媒传播的最好的这个温床。那所以呢，各位看这个灰色的线是2003年 SARS 的进展过程，但是红色这条线呢是新冠肺炎、它是一飞冲天啊，它的这个爆发力跟传染力完全出乎我们的预料之外，它的爆发力跟传染力现在看起来 SARS 的10倍到100倍之间。那最近一个新的科学的发现更让我们担心啊，就是这个接触传播、飞沫传播以外，这个环媒传播力道更强。为什么？这个病毒演化跟我们肺部的一个接受体，病毒跟我们肺部的接受体呢，跟 SARS 病毒比较起来强了10到20倍。所以各位可以发现，环境媒介过去病毒量纵使很少，我们摸到了也许没事情，但现在病毒量很少，我们纵使摸到了可能就发病了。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这一波看起来它的传播力这么强的原因之一，很重要的原因之一。好，那这些环媒传播它到底有什么特色？
我们现在检讨来看看哦。那第一个，因为你眼睛看不见，所以以为它不存在哦，它是一个隐形的杀手哈，隐形的方面。所以我们从过去2003年一路讲这么多的新型传染病，到现在的新冠肺炎，它是最容易被忽略的新型传染病的一个传播因素。那因为被忽略了，所以常常有一些错误的认知就出现了哦。比方说，第一个，因为查不到原因，一个人传给十几个人，一个传给70个人，都被叫做超级传播者。但我们都晓得哈。很多原因可以造成超级传播者，但如果你只要洗手就可以阻断，或者换个说法哈，哪个人不洗手，哪个人就可以变成超级传播者。那第二点呢，就是常常在做疫情调查，会有一些断点哦，像这个武汉肺炎在这个海鲜市场做接触者调查，调查到最后，怎么就断掉了啊？没办法，后面有一些人都是人传人，就查不出原因，跟武汉肺炎都没有接触点哦，这个地方会有一些断点。那第二个呢？比方说这个日本的官员、防疫官员上去，这个钻石公主号，戴口罩、戴手套，没有摸到病人，保护得很好啊，也得到这个传染哦。那这个日本的这个外相就说，已经搞不清楚为什么会这样传播了哈，就是疫情调查会有出现这些断点。那你如果有这个环境传播的这个概念呢，断点就可以连接起来，都是不小心摸的环境哦。那第三个有时候被怪说训练不足，那当然这是医护。或者长照机构人员哦，常常都最委屈的时候哦，只要有问题发生，就说你没有训练好啊。那第四个当然，每一次大家都会讲，到底有没有空气传播啊？那这一次的新冠肺炎也是一大堆这样的推论哈。但世界卫生组织到了中国大陆去探访以后，已经正式宣布说没有空气传播的证据哦，没有空气传播的证据。好，那第二个新冠肺炎病毒最重要的特色就是非典型哦，不典型，它症状不典型哦，它可以是用其他的症状来看医生，比方说脑部脑瘤要开刀哦，而住到你这个医院的隔了几天以后有点咳嗽有点发烧，但医生还是把你推到开刀房开刀了，一开出来一个人传给14个医护人员哦，我们讲的是。钟南山宣布了中国第一个确认有院内群聚的人传人的案例啊。那我们现在当然常常也在讨论，没有症状就会有传染病了啊，症状也轻微也会传染人，所以很难防，也没错啊。那这样子就造成病毒更容易在这个机构或者医院里面传播哦，不发烧就会传染啊。好，那所以在这个。武汉的情况我们刚刚讲那个第一个案例，一个人传给14个人，同一时期呢，有另外一个医疗机构也有80几个人的群聚感染，都是病人跟医护人员一道感染那这个事件发生大概10天以后，整个武汉就封城了所以我们看每隔10天这个大概整个疫情就会从社区到医院。又扩大成整个大的社区再继续往外面的社区传。那中国其实在1月底2月初就是这样传遍整个中国那我们看到到了1月30号呢，北京也出现医护人员有感染了有9个医护人员跟病者中标那我们晓得医院感染常常就是代表你这个社区已经快要到达饱和点了。所以是一个社区流行的一个临界点的一个警示讯号，但我这里要讲的大前提是你这个医院完全没有做任何防御，无意中一来就是9个医护人员感染，医护病感染那这样社区很快就会爆发了所以果不其然，1月31号发现这个新闻的时候，10天以后北京就封城了。但我们台湾现在有一例的医院群聚跟这个不一样我们从一开始就围堵防守得很好所以到目前台湾的社区还不会有这样的风险好，那这样的案例我们在2009年这个那时候有另外一波全球流感大流行，我们就看到这样的故事我们在5月底开始放弃围堵，进入这个让这个我就不围堵个案了让这个所有的个案都可以进入台湾，但是还是经过了好几个礼拜几乎将近2个月的潜伏期然后到了8月中旬才开始收到这个早期预警信号那大概2-3个礼拜以后，我们看看这左边这个高峰就跑出来了。所以在高峰出现前的2-3个礼拜有个预警信号出现那当然这个是用这个资讯监测系统，但同一时期出现一个事情很有效的能够帮助我们预警讯号出现的时候，同时有2家医院通报
医院群聚感染，所以我们现在晓得，你如果是没有准备好的医院群聚感染，一旦出现，代表你这个社区已经快要沸腾，进入爆点了。好，所以从这里看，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循环，这个从市场，然后到了家庭群聚，家庭群聚是非常重要的传播点，现在大家都晓得了。接下来这些生病的人呢，就到附近的医院诊所去看病，那在这个地方开始，医院诊所就开始在传播往外扩散出来，那这个地方当然有飞沫传播，然后很重要的你没有注意到的就是环媒传播，那等越来越多的人这样感染，然后在医院诊所，也就是医院之间反复传来的时候，你整个社区，到了最下面这个大圈圈呢，你整个社区就开始一大堆轻症的病人，但以这波病毒的特性来看，当社区出现一大堆轻症病人的时候，其实你没有任何警觉跟信号了，因为他可能被当作感冒看掉了，或者他就是没有症状。但等整个社区人越来越多，那纵使有 1% 的死亡率或者 1% 的这个感染率，开始有重症病人出现，这些重症病人开始往医院送，那医院群聚这个时候就要开始爆发了，医院爆发以后整个社区惊慌，大家继续说有没有病，继续往医院挤，这个又没有注意到这个环媒传播，到了医院都接触到这个环境，那再把这个污染扩散到整个社会，就是我们看到的整个中国疫情在初期时候的现象，所以它这有医院跟社区来回的交叉传染不断的扩增，那最后就变成一个我们看到武汉封城的现象，一封城大家往外逃，又把病毒再往外带，那这个就是现在整个全球这一波疫情的现况，那长照机构的位置在哪里？很清楚，就在社区，所以我们是看右边的这个小圈圈里面可以有长照机构，这个三角形代表长照机构，一样到最后的整个这个中间这个大圈圈，下面这个框框大圈圈，长照机构也在这个社区里面，所以他们到时候都会受到这样的整个疫情的影响，那对长照机构的影响其实是相当的严峻的，那我们看它就是形成一个恶性的这个轮回图，从市场到医院到社区，那社区再到医院再回到整个大社会，就是一个漩涡，在这里面飞沫传播是主要的初期因素，但是当你整个口罩都戴起来的时候，接着上场的就是环媒传播 formal transmission 了，好，那这个也是我们现在全球的一个趋势图，那这张图其实变化的很快，每天在变化，那现在已经扩散到欧美了，好，所以我们有没有动线管制 2.0 版来对抗这个 SARS-CoV-2.0、那这个 SARS-CoV-2.0 它环媒传播机制变得更强，而且它又有没有症状或者轻症感染，在那个地方慢慢的悄悄的把整个疫情给扩大，你都不晓得，那我们怎么样发挥我们动线管制 2.0 呢？我们先看一个故事，1918年世纪的黑死病，第一次世界大战打到最后全球死了5000万人，因为这个传染病。那在刚发作的时候，在美国的这个 Boston 东岸的 Boston， 那时候有很多新兵训练营在那里，那有一天有些新兵就开始发病了，看起来是个流感群聚，所以就派了一组这个公共卫生的医疗人员来帮忙处理，所以4天以后他们都管理好了，那4天以后有19个阿兵哥发病，那很简单，这19个发病隔离，把它隔离起来，然后有接触哪些人再把它做调查跟管理，那第二天又爆出87个人住院，一样，那87个人隔离把他住院隔离起来，他的87个人接触者再继续调查跟这个管理起来，2天又出现了600个病人发病了。那听到这里，各位有没有觉得很熟悉？没错，钻石公主号就是一路隔离到变成600多个人发病，所以我们晓得这个不是一个正确的一个管理的手段，那钻石公主号曾经被人家戏称说是海上的武汉封城，那各位想看看一个长照机构在整个社区的感染的时候，它是不是也是一艘独立的游轮，你一旦里面有人发病了，或者你整个长照机构都已经有群聚了，这个时候要怎么处理？当然我们不应该放任这个游轮自己一个人在船上让它火继续烧，在海上让它火继续烧。好，
所以要讲到一个从黑死病鼠疫，我们就开始学到的防护原则哈。我们要先看看这张非常重要的图哈。第一个叫潜伏期，就是最左边这条线就是人暴露到病毒啊。那经过这个潜伏期2个礼拜以后发病啊，这个很清楚啊。那接下来呢是下面这条线啊，是病毒进入人体以后，要经过一段时间的潜藏期，接下来它可以开始散播病毒，传染给下个人。哦，它当然不会等到7到14天。哦，所以在潜伏期跟潜藏期之间有个空窗期，这个红色的双箭头，这个空窗期代表什么意思？还没有发病，还没有症状，就已经可以传染了。这就是这一波新冠肺炎的特色。哦，那 SARS 病毒这一点就比较笨一点，它这个地方窗户是关起来，它是潜伏期等于潜藏期，不发烧不传染，所以一发烧了就跑医院，就攻击医院，所以医院变成 SARS 最容易受害的这个机构。但是这个病毒不一样，它是攻击医院也攻击社区，在两边互相传播的。那长照机构的位置在哪里？刚好就是这两个的统合体。好，所以我们有缓冲区的设备，有缓冲区的设计，我们提过了，我们有污染区、缓冲区。那这个缓冲区其实就是很重要的一个这个叫做 quarantine 检疫的机制。那这个检疫也是我们在这个黑死病的时候就晓得，不能让这些病人进城，在空窗期的时候不能让这些病人进城，一定要先把它阻挡在城墙外面，这个叫检疫防护 quarantine。哦，那这个就是一个缓冲区很重要的设计规划了啊。好，所以我们这样的检疫的机制呢，要放到现在的动线管制加强版里面。哦，那刚刚讲的鼠疫啊，这个 Dubrovnik 啊，这个是全世界在这个14世纪、15世纪的时候啊，黑死病大流行啊，全世界第一个针对黑死病进行检疫机制的一个城市啊，你没有经过这个检疫期，你不准进到我这个城市里面来，这样这个城市就安全了。那1918年后来他们也设计了一个针对这样的，我需要这样缓冲区设计了一个当时的检疫病房叫 Detention Ward。 那我们现在把这个叫 Quarantine Ward， 但我们还是沿用检疫病房这个概念。所以这是刚刚各位看到的一个动线管制概念图，我们在这个上面这个缓冲区这里呢，就要把缓冲区改成一个缓冲区的检疫病房。那病人进入医院前就要开始分流了。那以机构来讲，这块比较简单，因为你们平常就在做了，我们等一下会讨论到。那各位看最左边这边还多出一个方块，那是门口的管制。等一下放到我们可以看到，要戴口罩，要洗手，要问 TOCC， 那个会是现在长照机构管制的最重要的一个管制点。好，那至于你说我长照机构当然有一间房间当作检疫病房，就是观察那些刚住进来的病人，但我没有负压空调怎么办？各位，真正到了疫情很严重的时候，我们不需要负压空调，这样的一个通风良好的自然空调就够了。那这是在越南的情境，2003年没有负压病房，控制 SARS 比我们台湾更快。好，那第二个讲到在门口这个推销双手的重要性，刚刚也提到了，那这个是现在医院在入口门口入口都把关主动推销每个这个访客的双手，那这个也是现在长照机构要加强的重点。进出大门时以酒精推销双手，那为什么进去也要喷，出来也要喷，为什么要多这一道呢？为什么不出来的时候喷就好了？那有一次记者访问我，我就用个形容词讲给他听，他听懂了，但后来就变成一个大家可以宣导的一个话，进机构前洗手是帮助国家，让你这个机构不要倒，让国家不要耗费更多的这个人力来处理这个机构，就帮助国家。所以我们每个人洗手都为了这一波的疫情尽了份心力，进医院或进机构前洗手是帮助国家，避免污染了医院的环境或者污染机构环境。出机构后洗手是帮助自己，你不要在机构里面得到的环境污染。那很多人现在把这个来衍生，出门前洗手为国家，入门前洗手为家人。那洗手是非常重要，不要随便洗一下，去除环媒传播，你的重要的这个出入口的洗手呢，
每个动作每个步骤之间，或者你在机构里面要洗手就要这样洗，每个动作每个步骤之间，因为这一波是比 SARS 更为可敬的对手，它来势汹汹。我们平常会宣导这样的洗手时机，吃东西擤鼻涕或者回家以后，但是我们看看这一段日本的宣导，他在捷运的手把上喷上荧光剂或者握把，各位可以看到，你手沾上病毒以后，你还是会在不知不觉中接触你的颜面，病毒就上来了。这张图我们从左上角开始看，你当然常常滑手机，手机上沾满病毒，接下来看到它的右边右上角这张，那当然你记得吃饭前洗手，但你洗完手以后到饭桌第一个动作是什么？边吃饭拿起手机继续滑，手机上的病毒又沾到你的手了，所以要注意这些点，不是说只有这六个点洗手就好，而是接触环境前后，接触环境物件前后都要记得洗手。那你说那这怎么办呢？很简单，吃饭就乖乖吃饭，现在是修行的好时机，吃饭就不要再看手机了。好，那我们看看其他的物件在香港的社区传播，我们现在渐渐进到社区传播了。香港的社区传播，佛经的经书上面有培养出病毒来，这都群聚那韩国更有名了，一个新天地教会就产生了这个整个全国韩国沦陷。那下面这张我们看，日本一个运动中心开始有三个感染者群聚，600个人锁定追踪。那有同仁问说，天哪，运动中心都不安全，那我以后到运动中心是不是要戴 N95 口罩？我说你先看看你在运动中心做什么事，你有没有用你的双手举哑铃，你有没有用你的双手练习举重，你有没有用你的双手握着车把在骑电动脚踏车，全部都是环境媒介传播，就是要接触环境物件之前后就是要记得洗手就对了。 OK， 所以这些包括现在的这个很多触控式面板，所以我想建立洗手时机，除了刚刚那六大洗手时机当然很重要，那是对于平常的生活管理，但这一波疫情当中我还是建议我们要加上触摸环境前后，尤其是触摸环境后洗手，能够把这个环媒传播的风险降到最低。好，那所以如果能够做到这样的一个洗手的动作，我们可以阻断在机构跟社区之间或者医院跟社区跟机构之间的传播，那就能够有效的控制，帮忙控制这波的疫情，或者有效的所谓的机构保全、员工保命的机制。那所以我从一开始到现在的呼吁还是一样，洗手是这次疫情的决战点。好，我们现在渐渐要进入社区了，我们现在国家的目标是从围堵进入转灾，也就是我们现在开始有限度的一些社区传播出现。那这个时候，我们的防疫的机制要跟着改变。那第一个当然就是很重要的，有些没有旅游史的你已经管不住了，那现在所有的新住民要入住你的机构之前呢，一定要做到简易病房这一块，就是 quarantine 简易的防护。那第二个 TOCC 重不重要？还是很重要。但是我要强调的，插健保卡不等于 TOCC。TOCC 不等于旅游史，大家很多人现在常常都朗朗上口 TOCC，但都误会了，就是 TOCC 就是旅游史。TOCC 要依序来念，不能说 TCCO 或者 TCOC。TOCC 一定是先旅游史，因为一开始它一定是从国外入侵台湾，所以这个旅游史很重要。入侵台湾以后，第一波接触到的人是谁？就是一些高风险职业的人。所以这个职业史这第二个嘛就很重要，你是医护人员或者空服员，或者日本的第一个社区个案游览车跟导游两个都是，或者我们台湾的社区的个案计程车司机，这些都是高风险的这个职业史。那第三个接触史也不是这么单纯，我接触了个新冠肺炎，我有没有接触到这些高风险的人？ OK， 比方说我爸爸是开计程车的，那我自己在看病的时候我要注意一下，跟医生讲有，我是接触史，我是这个计程车司机的这个接触史，那我爸爸也有感冒，我也有感冒，那就进到下一个群聚史了。在多传播几代的时候，有时候你根本是抓不到这个旅游史或者这个职业史，他可能传到第五代，他就是一个人来发烧咳嗽，但
但是这个时候还是很重要的武器可以问，就是第四个 C 啊 ，TOCC 第四个 C， 群聚史，啊，传染病，只要你发病，你认识人一定有人发病了，啊，除非是你在不小心在搭的哪一次的这个计程车啊，或者到了哪一次的医院，那这个都可以从职业史或者暴露史问出来，啊，第三个，接下来一个很重要的这个指标也是群聚史，就是员工有没有发烧或者咳嗽了。哦，所以为什么每员工需要每天登录要去监测，就是要监测有没有这个群聚现象出现。好，好，所以 TOCC 是整个过程哈，次第演化重点非常重要的一个机制哈。从围堵期到减灾期的光谱移行，我们只要注意 TOCC 在不同点都可以把这些不同风险的个案给它抓出来，同时帮助我们控制疫情。那这个各位可以参考，这是我们国家现在做出来的这个病人风险评估表 TOCC 哈。那我建议在贵机构的门口一定要有这张单子，进来的访客一项一项要问答，要填实填哈。好，那我们看台湾的最近让大家这个又是人心这个浮动的一个案例哈，34例的住院的病人，那产生了四个院内感染，从34例到38例。好，那这个 case 出来当然就不断有人在讨论说，这34例或者那个清洁工到底是院内感染或者是社区感染，那其实这两个成分都已经混在一起了。社区感染进入没有动线管制 2.0 防护而造成的院内感染，所以我们刚刚讲的社区医院社区的这个漩涡模式在这个地方已经看到它的雏形了，但不过还好我们很早发现立即阻断，我们台湾还是安全的。那所以从现在开始呢，从社区到机构门口一路到机构的简易观察病房都要守好，现在这个新的情势进来了，而且进入机构以后要广设洗手点，这两句话会是今天这堂课的重点，那当时我也勉励我们医院的医师同仁尽量做了，不应该苛责任何一家群聚感染的医院或者机构，因为这个对手太强了。但是我们还是要持续进化，我们自己要进化面对这样的这么强的对手。所以我们最近进化当然很重要，就是说你在机构内要到处设置洗手点，你认为哪个地方会是环境接触点，你就要在那个地方设个酒精洗手点，那这是机构或者医院我们都这样建议，那甚至整个社区，各位看圆山大饭店入口就有这个洗手点，那这个大型群聚活动，这是2009年的实例，世贸展览馆一进去就有洗手点，到最后整个社区的大楼，到最后右下角，我们这样的观念也传到日本去了，在2009年日本也跟着开始在他们的这个企业大楼里面设置洗手点，也就是到处要设置洗手点是对付环媒非常重要的一个机制。那我们进化版呢，我们又出现了所谓的清洁区的动线分区管理，我们过去只是广泛的给它分成污染区、缓冲区、清洁区，那现在甚至清洁区里面都需要管理了。那清洁区怎么管理呢？很简单，那基本平常性的医院感染管制这个标准作业流程一定要做好，那接触服务对象前后要洗手，要注意这个不断提醒的环媒传播，那接下来就是刚刚提到的要广设洗手点，大家方便大家随时接触环境以后可以洗手。第四点以后呢，是我们目前强调的重点，叫做分仓分流落实服务区块化，那这个其实也是刚刚讲的动线管制的最基本的原则，越切越细越好管理，这是六标准差的原则。那在管制点你切好以后，要在管制点设置酒精洗手点。那怎么说，我们看看这个示意图，什么叫分仓管理，用这艘潜水艇来讲是最恰当的。那我从 SARS 以后就一直利用这艘潜水艇来做演讲。潜水艇是最佳的分仓管理的机制，它是每个舱之间都锁死了，两个舱之间都不同，不会互相沟通，所以一旦有个舱破坏了、破了或者爆炸了，潜水艇不会马上沉下去或者浮上来，这个就是最好的所谓的危机控管 damage control 危机控管，我们要讲把这样的风险降到最低。所以从你的机构最上面的入口进来以后，你在设计你的机构规划的时候就要开始分仓分块设计的越细越好，
哦，那当然我晓得不是都那么容易来设计哈。那这是一家医院的这个很多楼层不同栋的楼层哈，不同颜色就是它分区分舱的一个设计图，分流的一个平面设计图啊。那这个是 SARS 后期我去参访板桥荣院啊，那也是一个很标准的这个大型的这个长照机构啊。那它那里面非常多的这个不同栋的这个大楼跟宿舍，很好管理，很好规划。哦，所以像我们晓得有些大型的这个长照机构，可以照这样的分栋、分楼、分区、分块的规划来做哈。那像这样子的，过去我们常见的，我们晓得 SARS 又其实就不见了哈。现在绝对不准有这种大通铺的情况出现啊。这样的大通铺你怎么办？哦，先给它分成九块啊，开始切豆腐，分成九块，开始分仓、分区、分块、分流管理。好，我们用这样一个结构图来看长照机构如何控管哈。刚刚讲的。外部门口这个地方要问 TOCC，要戴口罩，要设酒精洗手点哦，这样可以同时把飞沫接触跟环媒传播在你门口的时候先阻断住了哈。往上走的那个橘色、橙色的那个小方块呢，就是检疫病房哦。那当然你的机构不可能设置那么远，通常都在入口处的旁边哦。那我这是示意比较方便。所以你在那个地方，比方说你今天从某个医学中心有个病人要转到你这边啊，你把病人先放在这个小方块简易病房里面观察2个礼拜啊。那在照顾这样的病人的时候呢，你就要穿防护装来照护了啊。那当然这只是我一个示意图，你不需要穿得这么复杂，但至少基本的隔离袍啊、基本的眼罩、N95 口罩、面罩防护都要啊。那进入机构里面，理论上整个都是清洁区，那你清洁区就要开始分块管理了哈。那分块管理哈，在里面还要设置酒精洗手点，每个区块之间哦要有个酒精洗手点，万一有伤害控管的话，你可以把你的灾害控制在每一个区隔里面哦。那比方说我们在这个地方哦出现了红色的一个个案哦，那你其实已经把这灾害控管已经控制在这个区块里面哦，其他的大的区块不会受到影响，你只要把这几个人哦。这个个案跟接触者全部移到医院或者另外一个空间场所去做医疗跟居家检疫管理就可以了哈。那这个基本上就是你现在应该去设计你的这个长照机构的一个最大的原则。哦，那细部怎么样配置，我们再来讨论一下哈。你平常就要强化你的感染管制措施哈。现在平常没做，现在赶紧加油还来得及啊。比较重要是。这个疫情可能会持续半年到一年，你不可能要现在每个人过得很紧张哦，每个人都不准出房门吃饭哦，每个人都送到房间里面吃饭，机构里面的活动还是会有的哈。那我们也认为可以继续这样维持，但最重要的场合是吃饭的时候哈。所以公餐共食是一个危险点哦。那我们要怎么设计？我在这边来提一下哈。第一个，固定分组哦，你每一次这个，比方说4个人或6个人或8个人一组哈，这个也是一个分仓分流哈。那进食的时候最好要隔板哦，就是2个人对面之间有隔个板子哈。那吃饭的时候就不要讲话了哦，大家可能会觉得不习惯，没关系，回到房间再用手机来聊天都没关系哈。但如果不讲话，我们建议现场有放个疗愈的音乐哈，让大家吃饭还是食欲很好哦。那环境的清洁很重要哈，你饭前饭后你整个吃饭的这个桌面环境都要先消毒啊。那事前吃饭前吃饭后也要洗手。啊，第二个就是除了饮食之外，有这样的共同聚集的团体活动呢，大家还是都要戴口罩跟洗手，再开始团体活动。哦，好，那分仓分流分区管理的原则哈，还是要固定的一个照护人员。哦，你不要说今天这个我是照护人员，今天照顾第一区，明天照顾到第6区啊，换来换去，那这样刚好还是白白做分流了啊。所以照护人员跟这个你的服务的对象要同一组绑在一起的啊。那工作人员在移动的时候哦，还是要酒精洗手点。我们比方说，送宵夜或者将来你这个疫情更严峻了，每个人都在这个房间里面配餐哦，像这个钻石公主号这样子。那你送餐的这个人呢，每到一个房间敲门递餐盘前后就要洗手。哦，那这样才不会说一点一点这个，万一有传染的话，一点一点传播下去哈。我们怀疑，高度怀疑，钻石公主号就是这样传播的哈。所以，工作人员移行送餐或者送什么物品哈，你手边就要放个酒精洗手瓶哦。每个接触、每个房间、每个个案前后就都要洗手
那如果是产生群聚感染的话，那会比较麻烦。哦，我们已经讲了哈，这个病毒传播性很强，一旦这个病毒进到你的机构里面，你如果在你的分区分块里面，大概挡不了哦。那你如果做好很好的这个分仓、分流、分动、分块，那还可以，就是只有牺牲这一块而已。哦，那所以其他的个案就继续分区管理。真的你的机构很小，这个时候可能要所有的员工跟人员全部移到另外一个地方做异地管理。但是要注意哈，这个时候可能整个社区疫情都很大了哈，全国的整个压力也都很大，也不见得容易就能够帮你做异地管理，所以你现在就要做好准备，避免到时候被异地管理哈，否则另外一个可能就是没有办法异地管理的时候呢，所有人员全部就地管理哦，就像这个钻石公主号这样子，但是也不要担心哈，从我们上面这样的设计，纵使进行就地管理都没问题哈，请各位放心。好，我们看看这张图啊，高雄长庚做得非常好哈，他派了一名员工专门把守在餐厅外面哈，每个进入餐厅的人都需要酒精啊，喷消他的双手啊，所以你就不会把环酶带到这个餐厅里面去了啊。那餐厅啊，如果是你的机构在开始用餐之前呢，所有桌面全部要消毒过，消毒清洁过一次啊，那这个要确保这个所有进食人员的安全。那这次也是高雄长庚的设计哈，他们。人跟人之间的这个距离哈，前后排的距离已经拉长了，但是左边跟右边的距离在中间加个隔板起来哈。我刚刚讲的这个隔板分组哈，分割就是这样子哈，这样子就是说每个人前面还是要有一个隔板来做一个主角哈。那当然吃饭的时候就是赶快吃，开心吃，不要讲话哈，不要玩手机哈。好，最后哈。我想任何的失误都是可以接受的哈。我这里讲的例子是当年的仁济医院哦，发生院内群聚，整个被移到桃园荣院去做管理哦。那这个也是我们刚讲的一个异地管理的一个概念哦。所以将来万一有长照机构产生群聚现象，需要异地管理哦，我们国家是有这样的机制，完全没问题哈。这是当年我去观察它的一个动线管制哈。送给这些员工被送到桃园荣院管理的员工哈，等这波疫情都过去了，如果我们都还活着哈，彼时中可脱下口罩，再好好认识彼此。那时候是给他们打预防针，告诉他们，其实可能会有人死掉了，啊，这是2003年疫情刚开始的时候。但是这一波，我相信我们台湾到目前守得很好，我们有 SARS 的经验，到现在都做得很好。长照机构这块补足了，我们都可以很安全的，没有人受伤的度过这波危机。哦，那当然后续有所谓的社区流行跟动线管制。现在大家都在讲这波的下一个演化是流感轻症化，或者病毒发生突变，像1918年死掉5000万人那个黑死病般的可怕。哦，但是这两篇美国最高新英格兰杂志。都已经开始在呼吁，我们要小心1918年那一波重现了，所以大家还是要积极准备好，那个时候就要做到整个机构社区分流管理，分仓分层分流分区分块这样的管理，这个是现在一定要规划好，到时候整个社区会是从民众到家庭到社区基层到医院的整个分流体系，那当然长照机构也在家庭跟社区跟医院这三者当中哦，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中介角色哦，所以我相信我们现在如果做好这样的准备，在动线管制的理念下做好这样的分仓分流分级分块管理，我们都可以平安的度过这一波的挑战哦。希望有机会脱下口罩跟各位再继续打招呼说 Hello 啊，各位都是这一波全民抗疫的英雄，好，谢谢各位。